这次装的作业精致小巧有提手，这次又是给对岸网友装的一台机子。我这边先简单说一下它的需求，用途是学习娱乐，预算8000以内甜品机。箱体方案一开始看中我之前装的 CH160，然后刚好9州他们最近更新的 Plus 版，所以最后方案就锁定了 CH160 Plus。评价 CH160 Plus 前，我先放上散热分析，后面再结合散热表现来综合评价。相比170、270这种束装箱体，160、260这种常规握放其实是有2种风道取向，实际测试也表现出2种完全不同的结果。客观来讲，没有最佳方案，完全要看你的主机侧重，比如散热需要偏向 CPU 还是显卡。常规正向风道下会比较利好显卡散热表现，但 CPU 不可避免会有15瓦左右的性能功耗影响。但注意，机箱顶部加颗进风风扇，可以给 CPU 提升5瓦左右的性能功耗。反向风道其实也就是类似170、270那种束装场景风道，优势是 CPU 受益温度梯度影响，散热表现会更好，对应的就是变显卡会有一定的影响。但面板一侧风扇如果是排风会有明显改善。考虑到目前 PC 硬件 GPU 相比 CPU 还有一定的散热冗余空间，个人是比较建议类似170、270这种反向风道，市面类似结构的箱体其实也都可以参考，表现基本类似。160、170刚发布的时候，当时网友其中一大反馈就是期待有 MATX 版，现在的 Plus 版可以算是真 MATX 款，相比160、170体积略微大了一点，但换来常规240水冷位，支持 MATX 主板 ATX 电源显卡长度上限也提升到342毫米，一些设计细节也有调整，比如电源接头变内置，甚至还有长线版。实际安装后，我目前感觉的缺点主要就是电源位的设计，如果可以跟160、170那样 SFX 电源可以平放，估计散热表现还会更好。至于目前网友反馈的显卡 I/O 接口卡住挡板问题，官方设计确实太极限了一点，不过我试了下手上3张不同厂商的卡，倒是都没有卡住。如果不是个人特别偏好散热方案，建议优先考虑双塔风冷，视频里面的3个风扇位建议都装上，比较适合甜品级或者中端配置。高端配置建议考虑260、270，我这边写了2套配置供参考。虽然之前针对 ITX 的160、170以及支持360水冷的260、270，目前9州在售的小箱体就一共6款了。那么这几款怎么选，适合怎样的需求？首先是尺寸，260、270比160、170在主观感觉就大不少。如果你喜欢小巧精致的话，就别选错了。当然，如果你看重高配跟散热，那么就只能260、270。就我个人喜好而言，我最喜欢的大概是 CH170，足够小束装，风冷方案散热不输 Plus， 配件问题我都可以克服。另外，就我了解 CH160、170目前的缺货问题是产能跟库存导致，目前没说停产。而260、270的市场销量反馈也有超出他们的预期，就是9州的这套小箱体设计，用户还是比较认可。这次装机我试了7厂家的 ADOC 跟 Ultra W 2个系列的效果，如果你追求纯白，那么就建议选择 Ultra W。不过实际50系的 ADOC 因为半透加黑灰设定，实际装白箱效果也算 OK， 当然黑箱就更适合了。另外散热表现也很惊艳，基本都是超出芯片散热要求。我这边限定 50% 转速情况下，核心温度依旧可以压制在60左右而已。至于性能，目前50、60基本是50系里面性价比最高的了，2K 光栅游戏基本都可以跑到60到100，开启大力水手最多甚至可以提速4倍。另外生产力用户也可以重点关注下5060 钛 16G 以及5070钛以上级别卡，性能会有明显的区别。OK， 这次作业就到这边，我是5哥，我们下期见。